世界上总是有许多有趣的冷知识存在，这些琐碎的冷知识虽然不能影响人的生活，但是能让人长见识。下面小编又来分享奇葩的冷知识了，希望大家喜欢。一，据统计，有 60% 的上班族不想在星期五上班，而 80% 的人不想在周一上班。此外，有 100% 的人每天都不想上班。二，双胞胎身体中很多特征和部位都是一模一样的，在双胞胎的指纹特征只是有很接近的特征，并不会完全一样。三，猫王天生拥有一头金色的头发，他的黑发是后来才染的，据说是为了追赶时髦猫王才把金发成一头乌黑的黑发。四，每年的8月13日是国际左撇子日，这个节日是从1976年开始确立的，这个节日的目的是呼吁人们关爱左撇子的权益。五，黑海的海底非常缺氧，大部分在黑海中的生物都只能在海平面200米左右生存，此外也有部分液氧类生物生活在海底。六，酒驾的处罚规定并不是在汽车发明后才出现的，英国早在1897年就规定酒后骑马和驾马车都属于酒驾，是违法行为。七，澳大利亚海军会为女士兵支付隆胸的费用，他们认为女人平胸很容易感到自卑，失去自信，不利于他们为国家服务。八，在印尼，由于宗教文化的影响，是不允许寂寞的人们进行自我安慰这种行为的，否则判处最高32年监禁或者斩首。图文来源于网络，如有侵权请联系删除。